喂喂喂喂，我哋呢度係弘揚佛法嘅。工作誰亦能像魔野般乾脆，快活到半日也像活佛100萬歲。任何事亦能像釋迦般精彩，快活到每日大1歲。做事正發心不夠細，成了亦能培養佛性，若然會不會其實我。吃了豬肉變流淚，吃上了狗肉又離去，到最就像齒輪換出來又去又10歲，花香亦未無罪，活着就是為我為誰？年輕一睇到佢亦能像荒野般乾脆，快活到半日也像活佛100萬歲，任何事亦能像釋迦般精彩，快活到每日大1歲。